喝粥养胃，饭后走2万步有利于我的健康。这些错误的养生知识，你们应该也听说过。实际上有很多养生方法看起来很健康，实际上可能在逐渐损伤你的身体。今天我就来戳破常见的养生误区，再分享几个不花钱的科学养生小妙招。首先讲一下养生的误区。第一个误区，五谷杂粮粉看起来又营养又方便，但是它暗藏危机。你把它打成粉之后，它的膳食纤维被破坏，只剩下容易吸收的淀粉和糖类。你喝了之后，你的血糖会飙升，长期使用可能会增加糖尿病的风险。相比而言，完整的糙米、燕麦之类的杂粮更能维持血糖稳定。第二个误区，日行2万步，健康又长寿。这句话误导了好多人。实际上，你过度的行走可能会引发滑膜炎、膝关节积液之类的问题，损伤你的关节。正常人每天走6000到1万步，大概3到5公里就可以了。第三个误区，论补钙和维生素。很多人觉得论补维生素和钙没有问题，但是这是大错特错。我们身体你不缺，但是你去补它可能会导致疾病。比如你过量的服用维生素 C 会增加尿路结石的风险，过量的补钙可能会影响其他物质的吸收，甚至引发高怪血症和肾结石。我们国家营养协会推荐体重在50到70公斤的老年人每天补钙的剂量大概为1000毫克就可以了。除了在饮食中获得，额外补充钙量为3到700毫克。第四个误区，我们很多人特别是老一辈，他觉得他这个汤上来之后要趁热喝，从小就有趁热喝的习惯。实际上你趁热喝对消化系统的损伤是很大的。爱吃烫的朋友一定要注意，食道可以承受的温度大概在50到60摄氏度。如果你经常吃烫的，可能会增加食管癌的风险。所以热的食物上来之后，你要把它放成温凉一点更好，更安全。第五个误区，乱吃抗生素。很多人不舒服就吃抗生素来消炎，以为体内有炎症。特别是有些人感冒、流鼻涕、喉咙痛，只要出现红肿热痛就立马吃抗生素，腿痛吃抗生素，头痛吃抗生素。实际上抗生素比如头孢阿莫西林，它只是针对细菌引发的炎症有效，对病毒、真菌、外伤是没有任何作用的。抗生素有哪些？比如含有西林的，含有霉素的，头孢磺胺、环素、沙星，还有这一类的都属于抗生素，千万不要乱用。接着我讲几点比较养生的方法。第一，大笑。经常笑它是一种天然的健身操，大笑100次相当于骑车15分钟。但是高血压和疾病的恢复期人群一定要注意笑的幅度。第二点，多晒太阳。每天晒晒太阳，皮肤可以把7脱氧胆固醇转化为维生素 D， 促进钙的吸收，防止骨质疏松。你可以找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晒15到30分钟，健康又惬意。第三种方法，勤读书。经常读书可以让你的大脑血管舒张，延缓中枢神经老化，预防老年痴呆。第四种，眼球转动，可以保护你的视力。如果你工作期间经常玩手机或者盯着电脑，时不时把你的眼珠子转一下，上下左右极限，可以缓解你的眼睛疲劳。养生千万不要盲目，科学才是关键，避开误区，养成健康生活习惯，巧用这些不花钱的生活妙招，健康生活轻松拥有。如果你还有健康疑问，欢迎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